7月的广西雨下了整整1周，衡州的六兰水库出现漫顶，云表水库出现缺口，江水一涨再涨，很多人家的1楼已经完全看不见了。就在这样的夜晚，中国乡村发展基金会的官方微博更新了一条消息，配图是一颗被双手捧着的红心，上面写着6个字：风雨同舟，共度难关。而这条消息感谢的名字是翟一营。说实话，看到这个名字的时候，不少人愣了一下。翟一营不是那种自带热搜体质的顶流，他更多活跃在短剧圈，千黄百计，红了樱桃，绿了芭蕉，这些名字粉丝耳熟能详，路人可能连脸都对不上号。可就是这样一个还在往上走的年轻演员，在这个时候把名字递到了受灾群众面前。这件事的背后，其实藏着这场灾情有多凶猛。受第10号台风美沙克影响，广西衡州等地遭遇了历史罕见的持续性强降雨，南宁、贵港、钦州多地告急，成千上万的人被迫连夜转移。有网友在社交平台上写道，水已经淹到2楼过1米的高度，家里没水没电没食物，连报警电话都打不进去。这不是夸张的描述，这是那几天广西很多村镇正在经历的现实。灾情发生后，社会各界的反应几乎是同步的。中国乡村发展基金会在7月6日下午1点42分紧急启动应急响应，派出工作人员，联合多家人道救援网络伙伴，第一时间赶赴衡州、宾阳、贵港、钦州这些受灾最严重的地方。而就在同一时间，一批又一批的公众人物开始通过这家基金会向广西伸出援手。这场救援行动从一开始就在跟时间赛跑。广西海事局当天下午6点启动了内河防汛1级应急响应，辖区内200多个渡口、上百艘客渡船全部停航。官方通报里写得很克制，只列出了3项后续风险：台风持续带来降雨，灾情可能扩大；淹没区向下游移动，受灾面积可能继续扩散；救援处置过程中还存在次生风险。措辞不多，但每一句都在提醒所有人，最坏的情况那时候还没有真正过去。你们可能不知道的是，这次驰援广西的名单里有很多熟悉的名字。程毅用本名转账100万，付款备注低调到几乎不留痕迹。刘宇宁凌晨下班后直接捐了100万，工作室发的动态没有任何铺张的文案。还有金晨、10个晴天都是通过同一个渠道，安安静静地完成了这份心意。翟一营的名字就出现在这份名单里。而这件事的背后还有一个细节值得说一说。基金会发布的感谢文案其实有一个固定的格式，感谢某某携手中国乡村发展基金会驰援广西洪涝灾害救援行动。这句话套用在很多艺人身上，唯独没有公开写出具体的捐款数字。这不是疏漏，而是很多明星和基金会之间早就形成的默契。重要的不是数字挂在热搜上，而是这笔钱、这份物资真正送到了需要的人手里。如果你也留意过这次广西驰援的公开信息，你会发现一个有意思的现象。基金会公布的物资清单里写着人道救援应急箱3160个，发电机125台，橡皮艇27套，还有挖掘机、装载机。这些数字听起来枯燥，但换个角度想，每一个应急箱背后可能就是一个断水断电的家庭重新有了一晚安稳的睡眠。评论区告诉我，你有没有留意过，公益这件事其实一直都不需要多轰动。截至7月12日，中国乡村发展基金会已经收到爱心企业和爱心人士的捐赠3763万元，还通过腾讯公益、字节跳动公益、支付宝公益、阿里巴巴公益4个平台，又筹集了1261万元。这些数字加起来惠及了广西壮族自治区4个县的受灾群众。而翟一营只是这条长长名单里一个不算起眼却真实存在的名字。没有人预料到这场关于广西的驰援会同时掀起另一场舆论上的讨论。有网友翻遍娱乐圈头部艺人的账号，发现有些身价过亿的明星只发了一句蜡烛表情就再无下文，于是网上出现了逼捐的声音，指责这些人赚得盆满钵满，却在灾难面前隐身。但也正是在这样的氛围里，那些没有大肆宣传，只是安静完成一笔转账的年轻艺人，反而显得格外真实。翟一营属于短剧行业里正在成长的那一批演员。他毕业于上海立达学院戏剧影视表演专业，
从2021年出演《千古绝尘》里的小角色开始，一路走到今天，靠的是一部又一部作品的积累，而不是一夜爆红的运气。这样的起点决定了他的资源和话语权远没有那些顶流艺人来的宽裕。可即便如此，在灾情最紧急的时候，他依然选择了站出来。这件事的意义，或许恰恰就在这里。做慈善这件事，从来不是只有顶流才有资格参与的游戏。一个还在积累知名度的年轻演员，愿意在自己力所能及的范围内，把这份心意递给素不相识的灾区群众，这份选择本身比金额的多少更值得被记住。如果你也觉得这件事不简单，记得点个赞，让更多人看到这个故事。而就在这个时候，另一件事也在同步发生，救援队伍还在一线奋战。国家防灾减灾救灾委员会和应急管理部联合向广西调拨了大批中央救灾物资，国家发改委也紧急安排了中央预算内投资，用于灾后应急恢复。这场救援从来不是某一个人的独角戏，而是官方力量、公益组织、明星艺人，还有无数普通人共同拼凑出来的一张安全网。直到多年后，或许没有人会再特别记得2026年7月的这场广西洪灾里，翟一营具体捐了多少钱，但那份救援物资清单上多出来的一份保障，那个在受灾群众最无助时刻抵达的应急箱，会真实的留在某个家庭的记忆里。评论区告诉我，你支持谁？是那些高调宣传的品牌，还是这些选择低调行动的年轻艺人？其实答案没有唯一标准，捐款多少是个人自由，公不公开也是个人选择，真正重要的从来不是谁站在热搜第一，而是这份心意有没有真正抵达需要他的地方。翟一营这次的行动，让很多原本对短剧演员带着刻板印象的人，重新看到了另一面。一个还在向上走的年轻人，同样可以在关键时刻用自己的方式回应这个社会给他的机会。说真的，短剧这个行业这些年一直被贴着各种标签，有人觉得快餐，有人觉得不够正统。可镜头之外，这些演员和其他任何行业的人一样，会关心新闻，会为素不相识的陌生人揪心，也会在能力范围之内做出自己的选择。这份选择不需要被行业标签定义，也不需要被流量大小衡量。3件事想在这里跟大家分享。第一，公益从来不该有门槛，无论你是顶流还是新人，一份心意都值得被尊重。第二，低调不代表冷漠，很多真正的善意从来不需要用热搜来证明。第三，广西这场洪灾还没有真正过去，救援和重建的路还很长。如果你也想出一份力，正规渠道永远是最好的选择。愿这场雨早点停，愿衡州的江水早点退去，愿每一个曾经在洪水里挣扎过的家庭都能等到重建家园的那一天。我们下期见。